美国这个礼拜就要升息在即了，再加上俄乌停火谈判以及大陆疫情多点爆发所导致的封城，在国际多重的利空干扰之下，台股今天可以说是杀声隆隆啊，新台币也创下一年来的新低。更多的财经焦点，我们时间交给小毕。好，最近在股汇市里面其实都不太平静哦，特别我们可以看到美股呢，纳斯达克100指数已经算是跌入了熊市，这个跌入熊市或许是投资人最害怕的一件事情。那你说台股在短线上面能不能有一个先蹲后跳甚至是一个 V 型反转向上呢？感觉上啦，国际的局势现在恐怕没有人能说得准，而且呢都是比较偏向悲观的。我们就先来观察一下在3月15号也就是今天台北股市的一个走势哦，最终是下跌了336点，那跌幅呢是将近了2%，收在哪里？收在16926点，等于说其实在一早开盘的时候过没多久就灌破了17000点的整数关卡。而且大家可以观察这个走势图哦，它完全就是在下跌200-300点之间来做震荡，今天的量能并没有说放得太大，超过4000亿，量反而是来到了3705亿，也就是说呢，投资人感觉上还没有把手上的股票全部都砍出来，有一点像是温水煮青蛙，慢慢的下跌。所以在这个底部还没有出来的时候，提醒大家千万不要来去伸手接菜刀。最主要的话，今天有创下一个记录，可是是比较悲观的记录，也就是呢5000金，所谓的5000金就是股价超过1000元以上的股票，包含像是在股王系列的部分，已经是连2天打入到了跌停板。今天的系列也是非常的惨的，收在2770元哦，也就是说是创下了10个月以来的低点。另外，千金股的部分，包含像是力旺、普瑞、ASKY， 还有在世星，都是打入到了跌停。有5个千金股都是跌停做收的，非常的惨呐、啊。可以说，在世星 KY 的部分呢，也是下跌。跌到了1000元以下。接下来我们要观察的还有在全职双雄的部分。今天的话，不管是在台积电还是一些其他的大型全职股呢，全部都是下挫的、哦、特别大家原本说台积电在本周明天的时候有一个除息的行情，每一季台积电都会稳定的来配息2.75块钱，也就是说呢，如果你有一张台积电的人，除息的时候你接下来可以拿到2750元。但是大家最近对于台积电其实是一个外资持续把它当作大型的提款钞票的一个地方。为什么这么说？外资啊，如果加上今天的话，已经是连续17个交易日都在卖超台积电了。所以可以看到，台积电的部分今天收盘收在558元，那市值的话呢，是跌破了15兆元的大关，目前跌到了14.47兆。也就是说，现在很多我们的蚂蚁雄兵、散户们都在挺护国神山，因为我们从股东数可以观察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哦。台积电在3月11号截止的时候呢，它的股东数是超过了115万户，改写了历史新高。也就是说，现在都是谁在买台积电啊？都是小散户们、小股东们。反而呢，我们来去看大户，也就是1000张以上的甚至上100张的大户们呢，他们都在陆陆续续的卖一点卖一点，大户的比例是持续的下滑，加上最近外资持续的在卖超，所以台积电现阶段来说，你没有办法预测560以下是不是就是它的低点，会不会跌到在去年的一个低点510几块的一个状况呢？现在大家都还不知道，因为筹码上是非常的凌乱的，短线上面绝对也会影响到股价。另外一个联发科之前也是千金，结果今天的话呢，已经收在904块钱了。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全职双雄跌的幅度都还蛮惨烈的。最主要的原因就在于美国联准会会在台湾的时间3月17号凌晨公布，到底要升息一码还是升息两码。那升息的议题大家就知道，如果要朝向避险的话呢，除了要买黄金之外，其实在金融股的部分，今天算是在台股里面一枝独秀，大概只有它还撑在那边。但是我们最近观察，其实不只是股市往下跌，就连台币的部分呢，也是大幅的贬值哦。之前在前几个礼拜的时候，我们还说，什么时候会见到28.5呢？现阶段这个28.5已经被贬破了。那今天的话，最后是收在28.6字头。至于在股汇市的部分，除了台湾，大家也可以观察，其实整个亚股啊，以目前来讲，
港股下跌的幅度是比较大的。港股呢连日的重挫，其实包含像是在香港的疫情还有深圳封城之外呢，大家更担心的还有在后面，比方说一些美国还有中国大陆的监管风险。那专家就分析啊，这个港股其实一年它的跌幅呢是比台北股市更重的，有超过了30%。今天的话呢，港股更下跌了超过1000点哦。这里面比较让外资圈担心的会是什么？就是在于北京跟俄罗斯他们的关系其实是相当紧密的。那市场上面最害怕这种不确定的因素，所以港股今天在里面挂牌的中概股创下金融海啸以来下跌的最惨状况。所以大家近期如果要投资股汇市的话，真的要小心相关的风险。推荐大家这一台旺旺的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的生成机，3分钟哦，它就可以生成4公升的水神。你只要一瓶的电解液，可以生成200公升的水神。要去哪里买呢？上快点购的网站就可以买到了。